大家好，我是加拿大生活的陈哲坤。在加拿大里面，如果你是想入党派是一件很容易的事，但是我听闻说中国有些人就想入共产党，但是就比较有些困难的程序，同时需要两个人的介绍的。他们就希望终身社问答二十大，即是解答一下加入中国共产党是不是真的那么容易呢，同埋即是要需要两个人介绍呢。陈先生您好，如果有人想申请加入中国共产党，需要填写入党志愿书，还要有两名正式党员做介绍人，这是中共党章规定的。为什么特别强调是两名介绍人呢？这是因为请两个人做介绍能更准确全面地了解申请人的情况，也不会因为一名介绍人的变动而影响党组织对申请者的考察，保证了工作的连续性。实际上这体现的是中国共产党科学和严密的组织程序。两名介绍人的规定有着很深的历史渊源。1921年，中共一大制定了党的第一个纲领，其中规定入党需经党员一人介绍，中共二大延续了这一规定。而在1923年，中共三大通过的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修正章程中，首次将入党介绍人由一人增加到两人。在当时对敌斗争的特殊形势下，入党介绍人其实也是革命担保人。两名介绍人的规定更能保证入党申请人的可靠性，防止其在威逼利诱面前叛变革命或叛党。可以说在那个革命战争年代，入党介绍人不仅关乎党的壮大，更关乎党的存亡。中共在全国范围执政后，这一制度也延续下来，入党介绍人的角色更多的是引路人和培养人。入党介绍人需要掌握入党申请人情况，并对其进行培养教育，这直接关系到入党申请人的素质优劣，关乎中共高质量发展。在新的历史时期，中国共产党不断加强自身组织建设，对党员质量也提出了更高要求。入党介绍人更像是入党检验人，他们的任务是对申请人的入党动机、社会背景、对党的认识、感情等各个方面进行深入全面的调查分析，为发展党员把好入口关。从第一部党章诞生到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，入党介绍人制度也成为中国共产党全程保留的制度之一。正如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所言，制度不在多，而在于精，在于务实管用。不难看出，这也正是中国共产党成长为世界第一大党、实现高质量发展的制度密码之一。